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是五年四班，将要为您朗读《西湖秋饭》。西湖秋饭，民国刘大白。民国刘大白，厚墩墩的软玻璃里。厚墩墩的软玻璃里，倒映着碧层层的一片晴空。倒映着碧层层的一片晴空，一叠叠的浮云，一叠叠的浮云，一羽羽的飞鸟，一羽羽的飞鸟，一弯弯的远山，一弯弯的远山，都在晴空倒映中，都在晴空倒映中，湖岸的，湖岸的，夜夜垂杨夜夜逢，夜夜垂杨夜夜逢，湖面的，湖面的，夜夜扁舟夜夜同，夜夜扁舟夜夜同，掩映着一夜夜的斜阳，掩映着一夜夜的斜阳，摇曳着一夜夜的西风，摇曳着一夜夜的西风。